睡衣还是裸睡？睡衣。榴莲还是臭豆腐？臭豆腐。漫威还是 DC？ 漫威。恐怖片还是文艺片？恐怖片。美少女战士还是超级赛亚人？超级赛亚人。德州扑克还是干瞪眼？干瞪眼。吸血鬼还是狼人？吸血鬼。鸡肉还是牛肉？鸡肉。吹风机还是自然风干？吹风机。红酒还是白酒？白酒。甜豆腐脑还是咸豆腐脑？咸豆腐。海蛎子还是虾爬？海蛎子。貂还是羽绒服？羽绒服。牛仔裤还是皮裤？皮裤。长发还是短发？短发。最爱吃的水果？芒果。最讨厌吃的水果？没有。最近单曲循环的一首歌？单身。就会接受裸戏吗？会。一个字形容自己的穿衣风格？随意。随意。下一个想要换的发色？黄色。最想拥有什么超能力？漫威的都想有。觉得哪种颜色最能代表自己？不知道。也就是我。有秃头恐惧吗？没有。请问一下你今天做的什么饭？阳光明媚的太阳下，一只鱼想要吃浮在水上的面包。